对于刚出家的人，心性方面不太独立而稳固，如果家中有人病故或者无法回去照顾，应该用怎样的心态行动？这个呢，问我最清楚了。我父亲就是在卧病的时候呢，我还是坚决的到处去参学、去念经。我很清楚的知道啊，第一，参学我学到佛法的修行、佛法的概念；第二，我不空过，我在那里参加佛七、法华七啊，不，那时候没有法华七，佛七、观音七、禅七或者夏令营，我都把这功德回向给我爸爸。这第二、第三，你这样想嘛？你回去能怎样？不过就是做一个特别看护而已啊，你还能怎样？你在旁边念经。你在旁念经，你要念多久？等一下他要尿尿，等一下他要喊痛，等一下他在骂谁，等一下他找人聊天，等一下那个人来看，等一下那个人来紧张。那个如果是这样子，你能够多用功，你更应该在这个时候，在这个地方加强的。像我刚刚讲的，每一天都是不一样的新鲜的事，每一天都想的有什么事情可以让我发心啊，以此功德回向我爸爸，回向我妈妈，这个疾病早日康复。好了，这个时候也不说你就不能去看他。一有了下课或者是放假时间，或者有因缘打电话回去鼓励两句，表示有连结，也不是不可以。但你说你要跑回去看才可以，那就颠倒了。那你在读佛学院，你不就是要对付无常的吗？不就是要将此功德回向父母的吗？而那现在一有点风吹草动，你就砰，这里就崩溃，你就跑回去做孝子贤孙，那你就还修什么行？你是发心来修行的咧，不是？你要做孝子贤孙，那你就不用来了。那我说世俗的孝子贤孙呢，我们要做出世的孝子贤孙，这才对呀。所以要把自己念清楚，好，那不叫做不孝，不是，更精进用功。更精进用功，那这么精进用功，你还有点担心，去求佛菩萨，再接着求护法龙天，说我还在这里用心用功，我要将这个功德回向我爹、我娘，我回向谁？但是呢，我还是有点怕他们怎么样，不可控制的状况太严重了。那能请三宝加倍，请护法龙天加倍，让他能够少病少恼，早日健康。那如果是重病了呢，你就要这样想。如果他命已该结束了，那么请他能够往生极乐，请他临命中无有障碍，正念现前，能够或者说啊，他早日信仰阿弥陀佛，看什么状况。你不要硬求说他一定要会好啊。那你如果说你不确定他会好还是会往生，你就让回向说啊，愿我父亲我母亲呢，如果命已圆满，请他的临命中时正念现前往生极乐。若命尚有余未来因缘，请他能够早日康复，早日学佛，早日护法，成就功德。你就这样回向，这样你已经安心的把父母的未来交给了三宝了。那你还在不相信谁？你还在那里自己紧紧张张，在那里烦烦恼恼，在那里忧忧虑虑，那就是你女人态，那不是你丈夫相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